我们现在一个个往下走，这是第一个单位，这是第二个单位。刚刚跟那个管理的人聊了一下，他说现在好多人没付房租，然后呢，好多房子在这个在做这个修理，可能有一半在付房租，然后本来房租是500-600，现在已经提到800-900。然后他这个房子呢，水和电都是公共的，但是这个下水污去污系统是私人的，一个那个化粪池，它有7个化粪池。这个到时候看一下可不可以跟市政府连上，如果可以跟市政府连上，那就简单多了。这边是一个。不知道是洗衣房还是住宅，这个倒是可以拿过来后，也可以把它变成一个单位。它有一共36个单位，其中有4个单位是空的，这好像是其中2个空单位。这个房子是一个储藏室吧？看到时候可不可以把它改成这个居住单位，这样可以提高收入。这个是11号，这个是12号。这个是13号，这个是为什么变成这个十？虽然是15号，但是好像第14个，这个是第15个，这是第16个，这是第17个，这个18个。这个19个。Hello, sorry, sir. You've been in a bad place? Yeah, it's okay. I'll come back with you. I'll come back. 19，这是一个空的，这是一个空的位置。这个是20，这个是21。这个是22，这个是23，不，这个不是23，这个是前面的办公室，这个倒是应该也可以改成一个居住的房间，但是要加个洗手间。然后这个是中间还有一排，24、25，这边是空的，26，这个可以加一个，倒是可以加一个房。这个是27，这个是他，我刚刚进去看了一下，他刚刚修了一部分，他刚刚修了一部分，728，这个是29，这边还有一个30，他这个两个是并行的。这个是31，可能少数了一个，因为有4个是没有房子在上面的。刚刚带大家看了一下，这个物业呢，还是挺不错的。就虽然说也有一些东西要弄，就比如说这个化粪池啊，如果可以接到市政府的这个下水是最好了。还有就是这个租客要有好的租客没付租金。要把租金给提上来，把不付租金的人改踢出去，然后换新的租客进来，然后做一些修整吧。但做完修整以后，应该是值挺多钱的，因为这个区域租金可以达到8-900，8-900的话，如果你36个单位，那每个月的租金非常可观的。OK，那今天就这样，谢谢。